起，风停意难平，皱下眉头却伤心。时间算千计，相思无人忆，叹这深情无回忆。随风起，风停意难平，皱下眉头却伤心。时间算千计，相思无人忆，叹这深情无回忆。此情一别离，遥遥无归期，至今背负中三季。落花有情水无意，留下心上的烙印，真情都化成灰烬。此情一别离，遥遥无归期，至今背负中三季。落花有情水无意，留下心上的烙印，真情都化成灰烬。风停意难平，皱下眉头却伤心。时间算千计，相思无人忆，叹这深情无回忆。随风起，风停意难平，皱下眉头却伤心。时间算千计，相思无人忆，叹这深情无回忆。此情一别离，遥遥无归期，至今背负中三季。落花有情水无意，留下心上的烙印，真情都化成灰烬。此情一别离，遥遥无归期，至今背负中三季。
亲爱的舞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糖豆崔英老师，今天给大家带来一支团扇古典舞《爱意随风起》。下面为大家分解舞蹈动作。第一组，一个8拍加4拍。造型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打8， 5、6、7、8。背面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打8， 5、6、7、8。注意我们的右脚踏步，耳朵往8点靠一点，眼帘下垂，扇子是侧的，来看一下，好，出左脚，左手掌心朝上，这个扇子马上把它摆好，摆好以后，胳膊肘一定要架到外面，眼帘下垂，看2点，左手看这里，左手从这个右边的扇子边往外推，然后背靠，往后靠一点。扇子到了这个，走一个圆场，走一个圆场以后呢，扇子在这个位置。好，来看一下，扇子这样折过来，这个手没有动，脚踏步，拧过来，眼帘下垂。第二组4个8拍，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搭2， 3搭4， 5搭6搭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背面5、6、7、8， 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搭2， 3搭4， 5搭6的7、8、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第二组详细分解。好，注意我们的手出来的时候，掌心朝前，虎口朝上，大拇指内扣，挡脸。这里注意，还是虎口朝上过来以后，我们的扇子从我们的头顶过来，绕到左耳朵下来，不要挡着自己的脸。再看一遍，虎口这是左手虎口，挡脸，绕头，不是绕到后面，就是绕到头顶上，下来以后，脸对2点。注意我们的扇子看，在我们的耳朵左耳的边上，手看蹲一点，留个头看台前，转身过来以后，重心在右脚，然后把扇子这样翻过来，
往外推，侧的哈，看是一个侧形的，往上推。蹲，看一下我们的上骨在外面，来蹲，然后由外到里，看一个造型。好，又蹲一点，又收回来，刚刚从原路返回，走一个圆场。这里注意，我们拧头过来的时候，扇子不要拧在边上，拧头过来，扇子还是正面对着台前。好，一个手指推出去，拧回，看眼神，跟着手指走。左手小臂带回来，看扇子，扇子这样翻过来以后再这样，看到没？这里要看清楚了哈。哎，推出去啊，再来一遍。注意扇子的变化，这样推出去，再推。这里眼睛不看台镜头啊，捏到兰花指捏扇子，小射焰，脚底板朝上弓步哈，注意，来再来一个，重复一遍，往右退一点点。好，这里注意这个扇子，把它拿起来，摆平扇子。然后从这边注意转换，眼神还在这里，看一下这里，注意写毛笔字一样的，我们的这个扇骨对到下面以后划一个半圆到后面。好，一个亮相，注意这样侧身过来一个亮相，手指是一个手指指过来，看镜头。特别要注意我们的翻扇啊，翻过来，翻过去啊，这是我们的第二组的翻扇。第三组2个8拍啊，接前面我们的第二组最背后，我们的扇子是这样捏的，反扣啊，手背在后面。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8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背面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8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再详细的给大家分解一遍啊！注意我们的扇子是反扣，然后这个手指要摁到这个上骨上面。起来的时候脸对2点，看见没有？这个扇子在外面，掌心是对外面的哈。注意这个扇子到1、2，踏步啊，重心在左脚，换右脚，从这边上来，绕一个圆，拱脚背。落脚过来以后，看眼帘下垂还是不看，慢慢的扇子推出去，一定要推到我们的右边，左脚上步，右脚跟，扇子稍微往8点斜上方一点，8点方向，从这里过来，你看从这里下面走一个，放在我们的脑门子上面。现在看我的扇子从这里过来啊，从这边绕过来以后，走一个圆场，看，注意这里下来一定要注意我们的身体往左趴一点，往左趴。第4组2个8拍，接我们的前面，结束动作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
搭四搭五六七八，背面五六七八，一二三四五六七八，二二三四五六七八。这组动作实际上是我们的第一组动作加了4拍啊！大家注意，我们接前面的看的时候，扇子这样翻一下，翻过来，再回到我们第一个造型，第一组动作。最后一个结束动作，在这里5、6、7、8，造型对2点，我们的脸对2点哈，注意看前面，然后看2点。团扇古典舞，爱意随风起，希望大家喜欢，谢谢。